嗓子总是有痰还吐不完，提醒大家原因有5个，6个方法可以帮助您祛痰。大家好，欢迎来到中医养生学堂，我是小易。在很多人的印象当中，痰这种东西应该只是在感冒的时候才会出现。常见呢，痰呢是这个产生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的抵抗力下降，病毒呢进入我们的身体，然后就引起了喉咙处的发炎。最终就形成了大量的痰液。其实痰并不是一种毒素，它对咱们的身体也没有伤害。那顶多呢，就是让人觉得，非常的恶心，非常的难受。相信有不少人在咳痰的时候呢，都会有将这个痰吞下去的一个经历。其实呢，这并不会对咱们的身体造成直接性质的一些伤害。有的时候呢，我们可能会想得太严重，嗓子里面呢有痰，大多数都是有哪些原因呢？那首先第一个就是慢性咽喉炎，喉咙里面总感觉有痰咳不出来，大多数呢是因为慢性咽炎导致的。那慢性咽炎的患者呢，会出现喉咙的这种异物感，而且呢，这些喉咙的这种异物感呢，会造成喉咙就像有痰一样的那种感觉，咳不出来，咽也咽不下去的一种感受。第二个情况呢，就是食物反流。食管下端的括约肌呢，它像一个阀门，人们呢在进食的时候它打开，不进食之后呢，它就会关闭。如果说括约肌松弛了，胃里面的这个食物包括胃液它就会反流到食管上来，甚至呢会到咽喉的位置。这个时候就会不自觉的让我们产生那种要清理嗓子的感觉。这种情况呢，大多数是伴有咽部异物感、慢性咳嗽等等反酸或者是胃部灼热等等的一些感受。那第三种情况就是用嗓过度，经常用嗓过度会导致咽部壁呢有充血发炎的情况，时间久了就会导致慢性咽炎的发生，所以非常容易让你觉得咽喉里面有痰。咱们像教师销售人员或者是主播或者是需要大声唱歌等等的一些歌星他们都是这种情况的高发人群。还有就是作息不规律，经常熬夜，不规律的作息呢，都是会导致喉咙里面呢不太舒服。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经历？就是第一天晚上咱们熬夜了，通宵了，那第二天的时候呢，这个嗓子就会特别的不舒服。还有呢，就是不良嗜好，比方说抽烟喝酒，那基本上都会有时不时有这种吐痰的感觉，不然总感觉有东西卡在喉咙里。像这种情况其实就是因为香烟酒精当中的这些有害物质导致的一些损伤。刺激性的食物呢，对咽喉的损伤呢，其实也是一种不可忽视的。当刺激到这个黏膜之后，它就会有这个痰液的发生。经常喜欢吃一些油炸的食物或者是辛辣的食物的人，就容易有这种造成咽喉多痰的情况出现。切断生痰之源的4招，那首先第一招就是整理咱们的饮食。祛痰化湿饮食呢，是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最直接最容易被忽视的影响因素。想要切断生痰之源，那首先咱们要从调理饮食上入手。建议大家呢多吃一些清淡的容易消化的食物，比方说粥面条新鲜的蔬菜等等雪梨萝卜百合蜂蜜等等这些食物呢都有助于稀释痰液，促进痰液的排出。那除此之外呢，咱们要尽量的去避免食用一些辛辣油腻生冷的刺激性的食物。那像这些食物呢，就容易刺激呼吸道，加重痰液的分泌。同时呢，我们还要减少烟酒的摄入，避免对呼吸道造成了进一步的损害。第二呢，就是要加强锻炼，提升我们的免疫力。适当的锻炼呢，有助于提升身体的免疫力，促进新陈代谢，从而呢有助于减少痰液的分泌。建议大家呢每天要保持一定的运动量，比如说散步慢跑瑜伽等等这些运动它不仅仅是有助于咱们的身体健康，还能够让我们的心情愉悦，减轻心理上的一些压力。需要注意的是什么？就是锻炼的时候我们要根据个人的不同的身体情况来选择适合自己的运动方式以及呢运动强度，避免过度的运动，从而导致了身体的疲劳和免疫力的下降。第三个就是喝热水。当喉咙里面有痰的时候呢，可以喝一些温热的水，这样呢可以消除喉咙内部的这种痰液。
那如果说不喜欢喝白开水，当然咱们也可以喝一些其他的一些温热的东西，这个效果其实呢是一样的。第4点就是保持良好的作息习惯，作息习惯对我们的身体健康有着至关重要的影响。如果说长期的熬夜，作息不规律，就容易导致内分泌紊乱，内分泌的失调，从而呢诱发痰液的分泌过多。因此呢，要保持良好的作息习惯，保持充足的睡眠时间。建议每晚一定要保持7到8个小时的睡眠时间。那并且呢，要尽量的保持一个规律的作息时间。同时，我们要学会合理的去安排工作还有休息的时间，避免长时间的连续性的工作导致咱们的身体出现疲劳。适当的休息有助于恢复身体的各项机能，减少痰液的分泌。第5个就是积极的治疗相关的疾病。如果呢嗓子里面总是有痰的情况持续了有一段时间了，那建议大家就应该及时的就医检查，来了解是否存在一些相关的一些疾病。如果确诊为慢性咽喉炎、支气管炎等等的一些疾病，咱们就要积极的去治疗它，按照医生的叮嘱去服药。同时呢，还要注意要定期的复查，了解病情的变化，以及呢调整治疗的方案。第6个就是柠檬茶。柠檬茶呢就有着很好的祛痰功效。那首先呀，我们要将柠檬榨成汁，然后呢往温水里面再放入茶和榨好的柠檬汁，用勺子充分的去搅拌一下，这样啊这个柠檬茶便做好了。柠檬茶里边的这个酸度呢，它是有破坏粘液的效果。如果说觉得柠檬茶比较酸，那么咱们这个时候呢可以放上一点蜂蜜或者是冰糖，这样味道口感也不错。在日常的生活当中，我们要注意关注自己的身体状况，及时的去发现一些自己身体不适或者是一些其他的一些问题，以便及时的解决问题。同时呢，要保持良好的心态，积极的面对生活当中的各种挑战。只有这样，咱们才能够拥有更加健康的身体，才能够享受美好的生活。咱们今天的分享呀，就到这里了。感谢您的聆听，感谢您的订阅与支持，咱们下个视频见。